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森林。我们今天来玩一款国外地图哈，叫做 A Weekend at Grandma House， 就是你在奶奶家的周末哦。你周末在奶奶家，你是轻松的度过呢，还是非常的痛苦的度过呢？我们就来玩玩看吧哈。开始按钮现在出现了，那我们就开始吧。哦哦，这水要靠近那个奶奶的，那不久，然后我就睡去了，啊，我睡去了，我需要喝水啊，去拿一杯水，然后一杯牛奶在冰箱里面哈。好，我们现在目的呢就是去拿一个在冰箱里面牛奶哈。那么这边是我才刚睡醒，所以视线有点差，你知道吗？刚睡醒的视线都会差差的，就是那个澡堂，不澡堂啊，那个叫什么？那个浴室。先洗个脸吧，洗一洗，要洗个脸，整个身体泡进去。对，按一下。哎，这按钮掉下来了。按钮按一下掉下来了。好，我们就下去吧。我们睡在那个屋顶这一边，好恐怖、哦，还有蜘蛛网哎。妈，这是冰箱，这是冰箱。已经锁上了。冰箱在这边嘛。Go downstairs。然后，所以我们拿到牛奶了哈。拿到牛奶了，我们就马上喝吧。哇，一切清醒多了，喝一罐牛奶啊！他叫我去楼下，好像是，我们就下楼吧。这是我午睡的时候作品吗 ？OK， 还是我们亲戚有午睡的？你好啊 ，Grandma， 来说话说话。随便，我们现在要出门去那个，楼下没门哦。我们要出门去市场。这是邮箱哦，帮我们跟那个外界沟通的哈，外界沟通的，这边还有密码门诶，进不去啊，市场那边，市集在那边，市集，完蛋，我上不去了，市集在那边啊，市集，我们要买什么？晚上要买什么电子产品之类的，都可以交谈。好，这是 Miss Water 哦，那个水小姐啊，水小，买一些药水，还在推销我们买一些药水，下一次吧 ，OK，Mr. Peter， 你可以帮到我什么？我只想看看这附近而已哦。这是我们那个奶奶的柜台哎，她卖什么？卖家具吗？还有床油那些，我们上上去看一下。奶奶在家，哈哈。然后这是 Marker 哈，这是那个矿物的。OK， 我只是来交朋友而已，我没有要买金，我没这么有钱哈。然后这是卖那个食物的吧，干粮。对啦，有豪证明还给我苹果呢 ，Mr. Potato 哈，这是什么？这是卖炭的哦，你要送我炭吗 ？OK， 烧给你哦。紫色的市场，我的那个爷爷好像发生一些事情了哈。总之，我们这是我们爷爷好像发生什么事情，好像不寻常的事情哈，想去看一下。这是 a random piece， 这是随机一个碎片，这是随机一个坟墓的碎片哦。有什么东西可以破坏它？这个，我们要找东西破坏这个。好，那么我们现在来这间看一下有没有可以帮助我们破坏那个地方的东西啊。你可以对谈了吗？可以对谈了。这是 cleaner crab， 这是清理员工吗？清理工人 ，OK， 他给我一个铲子，可以破坏这些灰尘的哦。不是灰尘啊，这坟墓的碎片，它写着坟墓，还是不是坟墓啊？还是我看错？应该只是我看错，我觉得。我的妈！下来了！什么东西？报告！紧急！什么东西？紧急事项！握铃！好会！掉！我的头！我刚刚一定是昏倒的。我现在在哪里？我不会在那个，我不是在村庄啊，这个地方好像太高科技了，这边一定不是村庄，对啊，这边是哪里啊？绝对不是村庄，有一个按钮可以放在羊毛上的，你是1592测试失败哈，不要再来，拜托停止，什么东西？到底发生什么事？看着我啊！To be continued. Oh my god! 我必须逃离这里，然后去拯救我的奶奶。哦，
所以这个故事就是那个嘛，我们就是被困在一个虚拟实境吗？不是，我们是来做实验的人。那因为我们闯入了一些非法地带，然后就被传送回来了，整个意识潜行啊，哈，潜行意识哈、啊。那么他说 ，To be continued， 就指这地图还没完成哦。那我们这一次的实况就到这边结束了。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可以点个喜欢，并且帮我分享，千万不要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每天晚上6点半都发布影片哦。那么这款地图，非常期待他做完了哈，因为感觉好像还蛮有趣的，是一个虚拟世界的一个地图哈。哦，那么我们下次见，拜拜。